张总经理啊，各位同学、各位老师、各位来宾，今天我们非常难得啊，在我们这个岁末啊，我们还有这个机会呢，举办这个一场这个孙运璇讲座啊，那么很荣幸能够请到台湾这个大哥大啊的这个执行长啊总经理。张孝威先生来跟我们讲，他的，我看这是他的很重要的这个理念啊，就是公司治理这部分。那我首先跟各位介绍一下，就是说我们这个 series 啊，这个孙运璇科技讲座呢，是我们清华大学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一个系列的讲座啊。这个从2000年的时候啊。我们有两个很重要的事情发生在清华大学，一个呢就是这个科技讲座，就是当时候啊，这个台达电子啊，台达电子的董事长啊是这个郑崇华先生，郑崇华先生是一个在过去呢大家都不太认识他的，因为他不是很高调的，是蛮低调的这个一个企业家。那么他后来这个他的生意呢，其实现在是大家都慢慢发现说他这是非常有特色的一个公司。不过我想最重要的是他的为人啊，因为呢他是一个，他有一点是在大陆啊很年轻的时候就到台湾，跟着他的好像是一个叔叔还有一个舅舅到台湾来，在台湾念书，白手起家，创业，自己创业，慢慢有一点成就，他就非常的感念，说当时候这个台湾的这个社会，就是政府有很多的这个提供了很多的机会让这个企业成长，所以当他觉得他的企业有成的时候，他非常想要能够也对社会回馈，那他最想。他认为他最尊重的这个两位先生呢，一个是李克林先生，一个是孙运璇先生，所以我们都知道说现在有一个 videotape 啊仅存的，当时他是天下帮他做的，是台达电出钱，就是为这两位先生啊，都是对台湾的经济发展很有贡献的两位先生呢，做了一个他们的一个这个life story， 介绍他们两个，这就是台大电影做的。但是这样还不够啊，所以那个郑先生呢，有一次，也是很偶然的，因为我跟他比更早以前就认识了，那他就说他很想要捐一笔钱，捐一笔钱，大家也记得掉，说不知道捐给哪一个学校比较好。当时候这个学校，这个清华大学校长是。这个刘炯啊，刘校长，他就跟我讲啊，我就跟他讲，你可以捐给清华大学啊，清华大学不是他的母校啊，这个郑崇华先生呢是成功大学啊，但是呢，我们刘校长也是成大的，刘校长是成大还是他的，好像是他的高他一届还是两届，他一听，刘校长好啊，我在大学的时候啊。我们老师都说你们什么东西都比不上刘校长、刘炯啊，就他在学校里面成绩非常好，所以他非常敬仰这位学长，所以我跟他介绍说，哎，你可以考虑捐给清华大学，他就说好，就叫我跟他介绍，所以我打电话给刘校长，刘校长没有接到我的电话，可是他后来我在这边这个讲座的时候，第一场我请这个郑崇华先生讲。这个我们的刘校长来做开场，他就讲那个，他说他正在开会，可是他后来开完会之后啊，秘书给他10个电话，他说刚刚有人打电话，10个，他就一挑就一下，史院长的电话，所以他先回我的电话，然后我就跟他讲这个消息，将来马上去看这个郑先生，所以因此啊，因为这样的关系啊，所以2000年的时候，我们清华大学就得到一笔不小的捐款，就是。这个台达电的郑崇华先生的捐款，而且呢，他不以台达电的名字来，就是说他不是说捐了弄一个台达电讲座，他说我最尊重的
就是孙玉显先生，说我希望这个捐了这个钱，但是是叫做孙玉显啊科技讲座。这就是我们今天啊，为什么现在呢？我们就啊每一年呢就最少做六场的这个讲座，我们请都是一些这个很有分量的人啊，因为我们希望这个讲座呢能够代表了一些精神啊，一些对当时候我们这些对国家对社会很有贡献啊，那这些人都有这种代表性。这第二个事情啊，跟这个张先生有关系啊。跟2000年的时候，我们清华大学设立的科管院啊，那我们科管院呢要设立呢啊，你知道学校都没钱的，所以后来是台积电啊，台积电出面呢支持了我们科管院的成立。当时张忠谋董事长啊，那时候这个张孝威先生在台积电担任财务长。当时候这个台积电呢承诺了1亿5000万啊给我们这个清华大学设立台积馆。那虽然我们到今天这个台积馆我们还没有禁用，不过我想这个没有它开始我们也绝对不会有今天啊，我们明年一定会搬进去。好，我讲的太长了啊，我现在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晚上的 speaker 啊。我想那个张孝威先生呢我想大家其实蛮清楚，他其实在新竹待过蛮长的一段时间，跟我们新竹的渊源很长啊。包括除了我刚才讲说他1998年就到这里，到2003年离开，都在台积电当财务长啊。那么他走的时候还留了一个爱惜之音在这里所以我们现在台新竹啊，还甚至于如果你可以传送得到的话，大概已经算是最受欢迎的电台，就是爱惜之音。张先生现在也是爱惜之音的董事长啊。那他之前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啊？其实他是就是他的 background 啊，其实他是台湾大学的地质系啊，他是从地质系毕业啊。当然后来他到 Wharton School 念这个管理企业管理，那后来呢毕业之后呢就一直在金融界啊，甚至他第一个就要在花旗银行，后来在摩根银行，那么后来进入我们交通银行啊，从外国银行进入本国银行，在大华证券啊，中华开发，在中华开发非常全盛时期他是担任了中华开发的总经理啊，后来这个到中华证券啊，然后98年到新竹2003年加入了台湾大哥大。我想对很多人来讲，这个跑道换的其实那时候也有很多人很 surprise 非常惊奇，但是张先生到了这个台湾大哥大之后，其实也创造了很多新的这个尤其是他在这个2003年的时候他有得到一个台湾最佳财务奖财务长的这个奖，到了2006年是企业奖的杰出管理人选啊。那么他在公司治理上面有非常多的坚持跟非常多的经验。那我们今天非常高兴他能够来跟我们分享啊。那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张孝威先生。来副院长，我们请坐吧，请坐吧。在座的许多的来宾大家好。好。好。史院长是老朋友，所以他跟我说要我来清华做一场演讲，大概是没办法拒绝了。那唯一的只是说我们怎么样把时间调出来而已。那我现在其实是比较少在我们演讲，因为演讲要花很多时间准备，说实话真的是没有时间准备，所以今天先跟大家致歉是我没有准备任何的这种 PowerPoint 啊，这一个任何的纲要的一个提示。那另外呢，我也就一方面也是有点偷懒，一方面也是因为我一直对于公司治理这个理念呢，觉得说是应该是要让越多的人知道越好啊，所以我想说，也许来跟各位谈谈公司治理呢，就是对我来讲可能是比较清晨，
可是另外一方面，我也知道，就是说是因为我们在座的有很多都还是在学的学生。公司里也提过了，这个是，如果你有多一点的这个企业界的一个经验呢，可能听起来会比较更有感觉。那我想我试着这个简单的先从比较比较基本的观念跟大家这个做一点介绍。那公司治理其实成为显学，我想应该大概五六年的时间在台湾。过去在台湾是没有人谈公司治理这件事情。在美国这一个欧洲其实讲的都非常多。当然在美国是这个2001年的时候，这个因为这个 Enron 这个出了事情啊，那公司治理又再度变成一个大家这个高度关注的一个话题。也在同时的时候，台湾我想首先是学界就开始在讨论这个公司治理的一些种种的一个制度。那我大概一个月前有到这个台大管理学院的 EMBA program， 他们的那个公司治理的课里面去讲了2个钟头。那事实上我大概只讲了5分钟，就有人打断我开始问问题，然后我就干脆就不讲了。后面的1个钟头50分钟我都在回答问题。可是据两位老师认为那是一个非常有趣的这个的一堂课，我就说，因为这是 EMBA 的课，然后这些学生呢也已经基本的公司自己的观念都已经有了。那里面有一位是那个，他两位老师，一位是柯承仁老师啊，那个那我就记得我2001年的时候有一次，这个刚刚我们开始在台湾开始对于公司自己很有兴趣的时候。他有一次请了会计系，反正管理学院一大堆，他们说还是这个院长，一大堆教授，我一跟他们吃饭，我一个人跟他们10个人辩论，因为他们觉得有很多这种美国的公司，虽然他们很多都是这个在美国念过书的，他们还是觉得很多的这个制度跟我们这在台湾来说不适用的，比如说最简单的一个这个审计委员会。这个 versus 这一个监察人啊，就是吵个不停，现在大家慢慢都接受这个事情了。但事实上就说，在你真的在企业界待得够久，参加过够多的董事会，那我是因为很幸运，不管在交通银行也好，或者中华开发也好，因为这都是投资机构，所以有机会代表公司去参加这个我们所投资公司的董事会，你就观察到各种不同的董事会的一个形态。那时候自己心里就会觉得说，某一种形态的董事会的运作，似乎是比较有效率或者比较合理，这一个比较有功能的，但是那个时候不晓得，这个就叫做公司治理，到后面我才想到说，原来那时候心里想的东西，跟着公司治理现在讲的东西其实是一件事情。那到底什么是公司治理呢？我们因为公司。是怎么成立的？我们公司成立最基本因为股东嘛，没有股东你是没有公司，所以股东集资把公司给成立，成立以后假如出资的股东很多的话，你不可能这些出资股东通通都来管这个公司，那所以说这些股东就要去选一些代表，推派一些代表出来，来能够这个管理这个公司，那这些代表呢就称之为董事，他们就组成了一个董事会，这一个，那董事会做什么事情呢？事实上，董事会做的事情跟公司本身的状况有很大的一个关联性，这个一个公司如果是一个新成立的一个公司，它是这个百废待举，什么都要从头来过，在这个时候，这公司本身的资源非常的少。那可能呢就是说任何一个跟公司有点关联的人呢都要花一点功夫在上面，所以在这个阶段的时候呢，一个新成立的公司董事会可能对于公司很多的经营的事项呢，他也必须要介入比较深，这个跟一个
经营已经有一段时间，规模已经茁壮，本身已经有相当的资源，它也有一个一定的管理的制度，以及它的一个已经算是有一定的这个成绩的经营团队来比呢，这等数的功能就大不相同。基本我们来讲这个事情，就是说很多很多公司治理的观念，它的制度，它的做法比较其实是跟我后面讲的情况相关的啊。因为一个新的公司，说实话就是每个人可能都要做事，有的时候也真的是也没有办法去分那么清楚这到底是谁的职权要来做的事情。那只有到公司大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呢，你必须要分工啊，这个时候比较。那第二就是说是，通常一个新的公司，它可能出资的股东人数不是这么的多。那即使是有一些小股东在里面，他基本上可能也是不管是对于大股东的信任，或者对于经营团队的信任，所以他愿意把钱投到这个新的公司，他也应该要有。如果他没有的话，那他真的是要自己去检讨一下，他应该要有一个风险的观念。这是一个新的公司，它的经营的风险比较高，就是说它应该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观念。也换句话说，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公司其实也没有太多的精神来应付这些小股东，就是说他必须就是要，就是可以说是他必须要是一旦他把钱掏出来以后，他就某一个程度的，他等于说是要完全的相信这个公司的经营阶层在做什么。可是到了公司到了发展到某一个程度之后，公司开始变成公开发行的公司，开始变成上市的公司，有很多的人在股票市场里面买卖这公司的一个股票，他们在股票市场里面投资并不见得都是泰然族里面市场有很多人，他对于就他所投资的公司是有点认识的，他觉得他收集一些基本的资讯，产业的资讯，他觉得说某一些产业可以投资，产业里面某一些公司，从一些他所能够接触到的对外公开的资讯，他觉得是可以投资的，所以他来投资了这家公司。当他来投资这家公司的时候呢，他有一个假设，他假设这个公司基本上是在一个正常的状态下面运作，他假设这个公司是会公平的对待他的所有的股东的那就是除了小股东这样的假设，事实上这个股票交易机构，所谓证券交易所，也有这个责任要去规范这些在他那里挂牌的公司要公平的对待他的股东。那什么叫做公平对待他的股东？在这个时候，公司治理的一些基本的规则就可以来 apply 在上面，就是大家都用同样的游戏规则，比较不会有太多的一个争议这是一个基本的公司治理的一个形成是在这个地方。那公司治理它讲的是些什么东西呢？它讲的其实是一些很基本的，第一，譬如说你公司经营的资讯，你应该要能够公开出来，告诉投资大众公司的实际的经营状况到底是什么，所以这个是所谓的透明度，就是你的资讯是要透明的。资讯透明不是说你的每一件商业物体、商业机密都要让大家知道，但是一些重大的事情，就是说是你必须要让外面要及时的一个知道，所以这是公司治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说是资讯的揭露跟它的正确性那第二就是它的财务报表要能够正确的表达那怎么样子能够让财务报表正确的一个表达呢？就说当然第一就说是你制作财务报表的人，你要 follow 这个会计公报啊什么的，这种这个大家都能够接受的这些会计的一些规则，把这个财务报表制作出来。制作出来以后呢，然后呢要请外面的会计事务所来做查核。那查核呢，就是说是事实上查核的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说是要来检验一下你的财务报表是不是确实是依照这些会计规则制作出来的。
那这里面有没有些地方你的表达方式跟一般公认的会计原则中间有不同的？不同的话呢，会计师的那个报告里面要把它写出来，啊，这个是重要的事情，就是在这个地方。那所以这个一个是资讯的揭露，一个是你的财务报表。那第三个呢，就是说是这个公司在经营，尤其是已经有一段规模、有一段时间了，和它也有一定的规模之后呢，它应该就是说是，因为这个公司变成一个大众的公司了，而且有这么多的股东，就这个公司不应该是被少数人把持的一个公司，也不应该是这个经营团队不管他做得好或者做得不好，他永远都可以这个继续做下去的一个公司。经营团队他必须要对他的经营的成果负责，就是说是每一年他要交成绩单出来，对，我今年到底做出来是怎么样的状态。那谁来负责经营团队的一个经营成果？董事会。所以董事会是要来监督经营团队的，虽然不是只有这一件事情，但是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功能在那里。那监督经营团队的目的是什么？目的是说必须要有人为公司的经营的成果负责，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关系了。那在我们台湾就是有很多的问题，就是说董事会跟经营团队是同样的一套人在那个地方，或者是这一个，或者是经营团队是被董事经营团队是被董事会所完全所能够左右住的啊。反过来，或者是这个董事会是完全是经营团队在幕后操控的啊。那这就是说这两个中间呢，彼此之间没有一个这个制衡的关系，彼此之间没有独立性，彼此之间是一体的。那这个一旦这个制衡的关系没有，你就没有办法追究啊，这个经营团队没有办法这个检验经营团队的这个他的一个每一年的成绩，他的 accountability 到底是在哪里？那彼此之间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资产的关系呢，也就很容易发生很多的一个弊端啊，就说是这里面有人说啊，这个是美国的那一套，跟这个我们这个台湾甚至于亚洲东方人都是这样子，因为呢，我们这边这个很多家族公司嘛，那我怎么会说是我家族公司本来就是我的吧？对不对？那什么叫自肥呢？对不起，就是说是一旦这个公司上市以后，这公司只有部分是你的，不是百分之百是你的。做百分之百是你的，你不要上市嘛，对不对？你一旦公司拿出来上市，你就是已经把这个公司拿出来跟别人分享了。当别人分享的时候呢，你应该是每一件事情都要跟人家分享啊。那你不能说啊，我这个公司，这个我过去的经营方式是这样子，譬如说这个采购都要透过我亲戚开的公司采购啊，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说那我是大股东啊，所以中间就说是我好像可以有一些好处，这个不可以了啊，不可以有这样子的事情啊。诸如此类的事情呢，是可以说是不胜枚举吧，就说是我想慢慢也许待会的人来说，我今天不是来骂人的，就是说可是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观念跟一个基本的一个制度啊，就是说是这个到目前为止，事实上台湾还是有非常多的人没有办法接受这个东西啊，就是说是他不能接受，可是因为这个事情已经也被讨论了一段时间了，所以大部分他不会跟你说这个东西，他们现在已经比较不会听到人跟你说公司治理中间不会 work 啊，他们已经因为知道讲的，但他基本上呢就说啊，这个好是很好了，但是啊是如何如何如何啊，就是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自己来讲呢，就是说是我所以对这个题目特别的有兴趣啊，这一个一来就是我刚才讲的，因为过去有一些这一个机会啊，参与各种不同的董事会，就一直就对这个董事会的这个运作觉得十分的有兴趣，因为不同的公司他们真的做法是非常的不一样，然后就说为什么就是说是
有一些公司真的是非常的不上轨道啊，为什么会这个样子？那为什么我们不能有一套比较稍微更明确一点的制度啊，能够让这个公司的董事会这个运作能够比较好？这是原因之一了啊，就是说，那另外原因呢，就是说是这个我做了一辈子的这个专业经理人啊，就是说是这个专业经理人呢，说实话是非常没有地位的。那这个最近这个几年里面，这个现象是有一些改善啊，就是说，可是一般来讲，真的是专业经理人非常没有地位的。但为什么没有地位呢？就是因为公司的大股东认为说，你是我找来的，我叫你来就来，我叫你走就走，我叫你东你就不能往西啊，所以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问题在这个地方啊。但是就是说是是不是真的是如此呢啊，就是说因为一旦如果说是大股东可以随时改变这个经营团队的这个决定的话，我们就有一个基本的一个问题出来，就是那谁要为这个经营的成果负责呢？那这个球员跟裁判就变成是一件事情了啊，这个就会变得非常的一个困难。那就是我过去就是说是待过这么多个不同的公司啊，也观察到很多这样的一个现象啊，就是说是这个虽然是做了一辈子专业经理人，中间也有的公司做了是站在董事会的角度，也是董事长的角色啊，就是说是。那我就是可以看到，我事实上我自己就觉得，就是说我也告诉自己，就是说我做董事长的方式绝对不像某一些董事长他的这个做董事长一个方式啊，就说是这一个，那这是一直我所相信的一件事情啊，就是说我记得在我第一回是在这个中华投信啊，那中华投信那个时候是国内是四个老的投信里面的一家。我们事实上我去接的时候，我们是那时候四家，我们是第三大，我走的时候我们是第一大啊，就说是那是不是我很伟大的，我做了很多事呢？其实也不是，我觉得我其实没做什么事，这一个，但是他们老跟我讲说，你觉得你没做什么事，那可是你比以前怎么着做多做很多很多的事，这个我其实我是觉得说只有公司的大方向，然后公司的风险，然后跟董事会直接相关事情我要管，别的事情呢我一概不管。我说这都是总经理的事，你们不要来找我，我不要管这些事情。啊，我只要管这三件事情。那大方向也许我就多嘴讲了几句呢，他们做了几个产品呢，后来都做得非常的好，所以公司呢就是一直往上走。那当然了，就是说董事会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说是你要把它找到这个。对的，这个总经理啊，然后你要让他能够有这样子的一个有这样子的一个权限啊，能够真的是做事啊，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事啊。那我想我先做这样子一个简单的一个起头啊，就是说是跟各位先做一个简单的一个解释，这个公司治理啊，这个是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情啊，就是说。但这里边呢有非常非常多的一个细节，也会当你一旦就是说一个公司它决定要开始啊，就是说是建立一套好的一个公司治理的一个制度跟它的一个整个的一个惯例之后呢，那事实上它会遭遇到很多的挑战，我想不见得是一定是问题，但是一定有遭遇到很多新的这个状况是过去没有遭遇过的，那这里面呢，就是说要一样一样的呢，这个慢慢来解决。那这一个，即使我想说是就即使以台积电来讲的话，台积电这一个真的认真看待这件事情，刚好也是我在台积电的那段时间啊，大概也是这一个就是99年、2000年之后。啊，就是说是，后面接着后来就开始，请独立董事啦，什么等等的，这些就开始做。那我觉得是，算是非常的幸运啊，就说是能够开始，就是说更第一手的接触啊，就是一个
好的公司治理的公司他要怎么样来做这些事情。那台积电之后呢，那我在台积电的最后的那个阶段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就接到这个富邦金的蔡明忠，那个时候前面好像是在蔡明忠，他就跟我讲说他们也要开始这个设独立董事就是说那当时我是跟他讲说其实我晓得这个张忠谋董事长不喜欢我们有外务，这个是他的，他的脾气就是这样子了，他的不喜欢他这个有外务。我说，所以呢，我跟他讲说这个，我要跟你丑话说在前面啊，就是说是你要找我做独立董事，那我说我就跟你讲，我做独立董事叫做美国式的独立董事啊。那这个我说我们大家先要把这一点先讲清楚啊，这一个如果就是说是你这里边你觉得这个那并不是完全你的意思的话啊，就是说那我们最好还是不要再继续再往下谈，我说不然我还要花很多的功夫去跟这个张董事长讲啊，这个我们大家又都省了这些麻烦了可能比较好啊。他说绝对没问题，我绝对没问题啊，这一个所以后来这个我后来跟这个张董事长报告这个事情呢，他倒是这件事情倒是出乎我的意料，他非常的干脆，他立刻就同意了，而且他说我觉得其实我们公司里高阶的人应该到外面去做一做董事，这个看看这个别人是在搞些什么名堂啊，就是所以我就去了富邦金，去了以后呢，那后来我们就是在那里讨论了，就是说这个第一要建立审计委员会，那第二后来我就建议他建立一个公司治理委员会，那个应该是在台湾来讲应该是台湾的第一个公司治理委员会啊，就是说是那公司治理委员会在做什么呢，其实在那个时候我的想法就是说因为我们是一个公司想要实施一套新的观念跟制度，这个对很多人来讲都是很陌生的一件事情，所以如果我们想要把这一件事情这个真的做起来，很多事情呢可能需要一个机制来讨论啊，就是说因为我觉得也不是很方便老是在董事会里面提一些这种完全新的东西，可能有一些别的董事会可能这种事情可能会需要比较多一点时间来讨论的，所以我比较建议就是说是这一个，我比较觉得说是另外我们成立一个委员会来讨论这样的事情。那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是如果我觉得这个董事会的做法上面有或者是有一些决议或者有一些事情上面我觉得跟我所认知的公司治理中间呢有距离的话呢，我也有一个机制呢可以提出来就是说是要是不是能够来做一些改善，我觉得那也比说是开会有开了一半来举手来在那里吹哨要好一点啊，就是说这个这是当初我那同时呢也帮忙建立很多的一个制度啊，就说是公司你要设计这些委员会啦，你的章程要改了，那很多事情其实要那还有一个就是说是我们要怎么样子那他新的这个第一批的这个独立董事他是已经邀请了，可是再后面再继续下去的话那他邀请什么人来做独立董事，这个事实上在台湾即使到今天还是很多人在经常在讨论讲到这个问题，很多人总觉得就是说是独立董事应该票选这一个好像是但事实上我想说这一个也不完全是这个样子了，那我想这个大家都认为我相信都公认了，就是说是这个真的开始创造这个公司治理这个观念是 Morris 是张忠谋先生啊，就是说是他也我想他也不会接受过就是说是小股东随便票选的选出来一些这个他完全
不知道是怎么一回事的董事，这个，那因为这个董事会的运作是，你要运作的好的话，是大家要有一个互信的基础，啊，就说是这个，我完全都是陌生人，有的时候是会有它的困难度，在那个地方，就是说是，所以说我这个话讲回来，就是说是。那我们怎么样产生这个独立董事呢？就是说是这是一个学问啊。这个张荣文先生常讲这个独立董事是这个 CEO 的真友，就他很喜欢讲真友这两个字啊，就是说所以说就是说你一方面你要在一些这个事情上面啊要提出一些比较客观的建议。但另外一方面也希望是用比较建设性的方式这一个，不然的话就是说是如果真的董事可以随便选的话，这个有一个名字大概我们在座年轻人是完全不知道了，这一个但是这个几十年前这一个有一个叫做陈德生的，那他就是这个票选独立董事代表嘛。那你们弄了这样的独立董事在董事会里，那你还真的是很头痛，就是这一个因为对他的确非常的独立，可是他独立了半天，他有的时候是有另有所图啊，这个倒也是一个非常麻烦的事情啊，就是，所以我觉得应该有一个 process 啊，就是说是我们怎么样产生的独立董事。一方面，我不希望就是说是在我参加了这个董事会的做以独立董事的身份的参加了董事会里面，有一些独立董事是完全就是替这个。董事长去大股东讲话，我不希望这样子的独立董事啊，这一个，但另外一方面来讲的话，当然我觉得就是也中间要有一个平衡了，但就是我们总是提出来的人选，要让大股东、让经营团队、这个让执行长，他至少觉得说他是可以接受啊，他觉得这些人是可以沟通的啊，就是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我这个常常跟人家讲这个独立董事有一些这个很有趣的功能啊，就是说是因为每一个公司啊经营事实上都有它特别的地方，它也有一些你说机密也好，或者有一些这个它特殊的状况也好，这些事情呢是不需要这个公告周知这个所有的人。可是呢，这也不代表就是说是，这公司它可以这个为所欲为。那我讲一个最简单的例子，薪水这个事情来讲啊，尤其是一些比较高阶的，以及一些比较关键性的这个经营团队的成员，他的薪水应该公开还是不应该公开？现在我们的。金管会好像比较觉得说每一个人薪水都应该公开，但是这个是大家也是争执了很久，就是说是有一些公司的人呢就会觉得说这样公开我有被绑架的风险在那里，这个在新竹应该大家比较熟悉啊，这个这个很难就是说谁一定是对的，那可是呢就是说你即使不公开呢，你也不能说那就是我们团队自己决定就好了，所以那你要怎么样子能够让这个事情那在我们台湾大哥大一个做法，就是每一年的年底或者是第二年年初的时候呢，我会请我们的人事来做一个报告啊，这个报告呢最基本上的事情就是说，第一就是说是每一年我都请我们公司治理委员会的人呢，这一个看一次 review 一次啊，这一个我们整个的一个薪酬制度的运作啊，就说是我们整个公司的薪水的架构是什么，结构是什么，不同的职等啊，他的所得是怎么来的，中间变动所得的比例跟这固定所得的比例啊，大概是怎么样的计算，怎么样得的，这是一个让他能够了解，同时呢就是说请他这个提出批评，如果他觉得里面有不恰当的地方。第二件事情
我们要做的就是，那就是，我每一年在报告这件事情的最后这个一件事情的报告的时候，我们会把去年全年从公司里面领待遇最高的十个人的名字以及多少钱啊，完全揭露这一个给就这几位董事们看啊，让他们有一个了解啊。同时如果他们觉得说这里面有不妥当的地方，或者他觉得说需要进一步了解，请他在这个时候来做反应啊。也就是说我的透明度是指对这几个人我们是完全的透明，那对外界我们不透明啊。就是我相信很多的事情事实上都是这个样子，因为你不可能让那么多人知道，但是并不代表你可以把这些事情完全都就是只有自己人关门在里面，没有这个公正第三者哦。这些独立董事在这时候扮演的角色就是一个这个公正第三者的一个角色。譬如说这一个现在最近几个月非常热门的这个问题啊，就是说是从明年开始啊，这一个分红的这个股票，这个要 expense 掉费用啊，要费用化啊。那这个问题是也已经吵了七八年了吧啊。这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问题吧，就是那在今天我也不是来谈这一个问题的。这个费用化是不是真的合理呢？其实你要问我的意见呢，我觉得也不是那么的合理。那虽然说我现在在的地方呢，我们是根本不分股票的啊，所以说呢，我讲这个话呢，我觉得现在应该是比较 neutral。这个公司这个股票的这个的费用化以及员工的分红这个部分，到底要照市价还是照什么？我觉得这里面跟我们台湾的确是跟我们台湾有一些，因为我们有一个 par value， 这个是国外没有的 par value， 这个是差的非常非常的多了啊，就说是这个，这些问题是在一起的啊。那这个就是这个费用化呢，会影响到公司的盈余获利的问题。虽然说这些是 non cash 啊，没有现金支流出的。对公司的影响呢，不能说真的是并不如这数字表达的那么大，也不是完全的没有影响。因为不管怎么样，你一旦都做下去以后呢，我们也有很多这个我们的公司法还有很多其他的限制啊。那对于这个公司分配股利的这样子的一个能力呢，就受到了这个相当的一个影响。所以这些呢都要被考量在里面，比如说到底这个事情怎么样来做。其实我讲一个这个。我们现在解决这些问题啊，就是说基本上大家就是因为说实话我们进到了一个 M 型的社会啊。M 型社会就是有一个问题，这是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社会的问题，社会学的问题，就是叫做这个赢者圈 Winner Circle 啊。所以某一个 M 型那个地方呢，就是说 unfortunately 就是说这些人呢，就是在这个环境里面呢，他的所得他的等等的好像就是都比别人要优非常的多了啊，优非常多，自然就有很多其他的人呢，我你说看了眼红也好，或者怎么样，反正就是基本上就觉得说对他们好像不公平。那么就是，那换句话说，你这些得的比较多的人呢，应该多被课点税了，多被怎么样一点呢？好像他们才比较舒服一点。我觉得这个 issue 是存在的，所以这个只是说啊，这种东西一讲出来呢，那当然就是讲的人呢就会被其他的人都要大大的罚打一番的，但其实这是一个 fact， 这就是这个样子。今天如果公司分配给员工的这些股票要费用化，要照市价来费用化的话，那我请问你，如果你分配股价股利、股票股利的话，你分给那些股东的这股票，你为什么不照市价也来？你没有办法这样做嘛？对不对？这里面这个问题啊，这是很复杂的，就是说是这一个，但是呢，这个谈的就是没完没了了，就是说这个没有办法解决。那真正的解决了呢，如果你能够把那个 par value 这个事情也取消的话，那很多事情呢是才有一致性的公平性啊。那在这个时候事情呢不能谈啊，因为这就牵扯到政治了啊，就是说是因为你这样做了，可能
会 offend 到很多投资大众，那这个跟选票有关，不能做啊，就是这个。这个，所以我这个还是这个再拉回来一点啊，就是说讲这个公司费用化的问题，费用化那后面怎么办？后面就是说是啊，这个一个公司，那就说是不是我们就不分股票了呢？这个是一个非常痛苦的问题。这个痛苦的问题呢，我老早就看见了，所以我2003年到台湾大概的时候。没有跟我们董事长商量，我就跟外资讲说，我们以后都不分股票。我就觉得说这件事情呢，我就把它 put it to rest， 我们就不要再谈了啊，就是说就是这样子啊。这个不然的话呢，你一旦开始分股票后，你再跟员工说以后不分股票了，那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情。对一个这个，我那次去台大演讲，我们那些学生很凶啊，这个问了很多这个奇奇怪怪的问题。这一个，譬如说，我刚才讲的这个前十名的这个，还有我们的薪酬制度的问题，这个我就讲说，哦，我们怎么样子做？基本上，我觉得是我们做的是一件好的事，我觉得我们做的也是一件对的事。那居然就有人 challenge 我，你为什么这样做？你薪酬制度这样的看有什么用？你为什么不去跟你的同业比较？啊，就是你应该跟同业比较来检讨嘛。那我就跟他说，这位大哥，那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啊。也许你有这个本事，我是没有了。我绝对不会做一个 CEO， 我进到公司里面来就说，哦，根据调查，我们的薪水比别人高15%，所以我 cross the board 卡15%。我说那对不起，那这个 CEO 你来做吧，我是不做的，就说是这一个，那我是怎么样？我是怕事吗？我跟你说，我这个年纪很轻的时候，人家就说我是金融界的兰波，所以我是不怕的。可是另外一方面来讲呢，我会做这种事情呢，我绝对不做这种事。可是我做什么事呢？如果我的，尤其是我某一些 level 的人，如果我们的配，我觉得这比外界是高20%呢，我会 keep 那20%。但是我如果觉得现在的人这个不够资格拿20%，我会把他赶走，我会拿这个20%的 premium 去请那个 value 更高的，然后为我们的股东创造20% 的 value 出来。好，我会做的是这件事情，我不会说我们去 cross the board cut， 因为这是一个很笨的事情，你去做那样子的事情。这个就是说是你这个事情的取跟舍到底在什么的地方啊？就是说这是我觉得是要现在你要有一个平衡。一方面，你公司如果已经实施了股票股利一段时间了，我觉得要停，可以做是不可能的。没有公司敢这么做，台积电也不敢，没有公司敢这么做。这一个，可是呢，你说跟以前一样，那也是非常困难的事情了。这个我在台积电5.5年的时间，这一个至少有100次以上的机会跟我们的外资跟他讨论这个我们股票这个分红的事情啊，就是这个我有非常的了解外资的 concern 在什么地方。但是你跟他多讲以后呢，外资其实后来某一个程度他也知道你在讲什么东西，其实就是说是脑袋清楚一点也知道这是一个两难啊，就是你一旦做了你就没有办法停这件事情啊，就是这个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可是我们现在要费用化了，那公司的那个获利会受到影响，所以显然没有办法照从前的一个股票分红的一个方式来做，中间要有一个 balance。 那什么才是对的 balance？ 新的公司是在什么地方？当然我觉得作为经营团队的人，你有这个责任，你要去想一些新的东西新的方式出来。但是你想出来之后呢，你一定要接受一些检验。所以有所谓的这个薪酬委员会，他们就是来检验这些事情的，他们就是要来看清楚啊。就是说因为那个美国的 Enron 的事情是暴露了美国很多大企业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自肥的问题。
让他们的自费当中最明最最容易的一个途径，最容易的途径就是这个 option 啊，这个选择权的东西。那 option 呢，我们是国内是这个法令也出来了几年，但说句实话，我们的法令是一个完全四不像的啊，是一个没有用的东西。就最近这个因为这个费用化的问题，所以很多公司觉得说，哦，那我拿 option 来取代这个东西啊。这个但我在我所担任董事的公司里面，我会跟这个 management team 讲，不要以为你可以拿 option 取代你原来的这个员工分红，这两个中间实在差得太远啊，就说是这个，因为我们的 option 的，尤其是我们这个 option 的这个限制非常非常的多，几乎可以说这个 value 是很低的一个东西了，就说是，那不管怎么样呢，我们都得有一个新的制度出来。那你要说要用加薪啊，用了什么什么的，这个制度要出来，那要有人要来检验啊，就是这个。那有的公司呢，甚至于会说，那干脆请这个薪酬委员会去这个研究到底什么是新的制度啊。但这个是独立董事啊，非常这个重要的一个功能。那我们这个国内啊，这个到目前为止啊，其实啊，这个公司治理的推行呢，其实还是不怎么理想。那比较一方面，当然我们在某一些法令面，我觉得我们的政府、我们的主管机关呢，对于这个公司治理呢，澳门啊，在什么地方？不过他们的这个，所以的确在。是做了一些新的规定方面，他们是非常的用力在做，就是说，但有的时候也有点弄巧成拙，有的时候我觉得是，又太过头了一点。那包括我们这些accounting rules 的改变，就是说是，整体来讲，在这一方面呢，其实外界呢对于这个台湾的评价呢，这个算是好的啊。可是另外就是说是在大股东自己本身的这个实施的意愿上来讲呢。其实到现在为止呢，还是相当的低了，啊，其实大部分的也不是大部分，有很多的公司至少有半数是不愿意做的，啊，这一个，那谁是带头不愿意做呢？啊，带头的就是现在还叫做中华民国政府了，管这个事情的金管会的政企局啊，他们是每天在那里讲要做，但你自己做股东的。你交通部啦、财政部啦什么的，自己都不做啊。这个，而且还有一个非常好的名称，叫做什么？叫做捍卫公股前誉。所谓的公股，这时候你的公股就是大股东，你就说你捍卫大股东权益。当你捍卫大股东权益，谁 suffer 呢？就是小股东 suffer。什么叫公司治理？公司治理就是要保障小股东的权益，大股东和小股东是一样的啊，就是说是这个。不错，你的股份多一点，你投票可以多一个 percentage， 但除这以外是一样的，啊，就是说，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但是我们的政府呢，是讲到这个事情上呢，因为呢，他有棋子，他可以指派人，他可以运用这个大的机构的资源去做一些他想要做到其实并不见得跟股东有关系的事情，其实这呢就揉着鼻血了，跟他没有关系，啊，就是这种案子，我们是看了不晓得多少。啊，就是说是这个，到现在为止还是一样。那我讲的一个大股东、小股东，顺便再讲一个东西呢，就是说有一阵子这个报上也很热门，其实跟公司治理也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呢，就叫做董监酬劳。啊，这一个为什么董监酬劳跟这一个公司治理有很大的一个关系？董监酬劳其实是一个有趣的一个话题了，就是说。我去富邦这个那时候做这个独立董事啊，这个我跟这个蔡董事长讲说，有一件事情我们必须要谈的啊，就是这个董事的酬劳啊，这个我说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这个我想我在台积电领的薪水也要交40%的税了，大概。
这个我跟他再多争几文钱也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可是我认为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为什么非常重要？因为这个董事会不是我包办的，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做董事，我们还需要找一些外面的人来做董事。如果我们要找好的人来做董事啊，这个待遇还算不错，对他们来讲是有意义的事情。当你给他的待遇还算不错呢，他才愿意花时间来关心你公司的事情呢。他愿意花时间，他才能够做一个比较称职的董事啊。就是说，所以独立董事做得好或者不好，除了本身原来的一些商业的这个素养以外啊，他的判断力以外等等以外，有一个人他愿不愿意花时间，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如果独立董事不能够花时间的话，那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所以其实我现在是非常的不愿意接受外面独立董事的一个邀请，这个重点在因为自己的时间是很不够的啊。我觉得很容易是一个，有时候你被事情一挤的话，会把别的工作时间排在比较后面啊。那这个是一个不好的事情啊，就是说是这个，所以你要人家花时间啊，即使有时间的人好了，你要人家花时间，总让人家觉得还值得吧。那有一些人就是我是可能比较应该怎么说，我是比较这个以君子之心待人吧。有一些人可能比较这个以小人之心，就说他就看中这个钱啊，所以他就会进行护航啊。但我想我到现在对我们的社会还没有失望到这样的一个地步的，就是说我觉得我们社会里面有很多人还是有一点风骨的，这个还是会这一个愿意坚持一些原则的啦，就是说是这一个，我比较这个其实后来比较这个，后来在比如说现在在这个在富邦金担任这个监察人的这个原来这个台大管理学院的那个张宏章院长啊，这一个他就是我把他拉去富邦金的啊，但后来他就我觉得他做得非常的称职啊，那他也非常的高兴啊，因为他退休了，然后他觉得说。他有这样的一个事情啊，他去花时间啊，他也很有成就感啊，就是说，然后他每次看到我呢，都一定要一直谢谢我，一直谢谢我。其实我觉得是，他自己这个赢得他自己的这个，现在凤凰女人对他都非常的尊敬啊，就是说是这一个，那同时他也觉得说他花的时间他是有代价的，他不是说他完全没有收入啊，这个只是做好玩，这个有的时候。跟现实还是稍微有一点连结了，我觉得那个董事监事的待遇是很重要啊。这个，可是什么叫做这个合理的待遇？这个当然是有点见仁见智，可是我觉得怎么样也不是一年拿几千万的怎么样，这也是一个不合理的一个待遇了，就说一年拿几千万的待遇等于是大股东的特权。因为我大股东嘛，我可以选董事席位比较多嘛。那因为公司很大嘛，就是一年赚一两百亿嘛，对不对？所以说啊，这个一人拿几千万，不过是几亿嘛，好像看起来不怎么样嘛，就是说是。可是你凭什么？这个你反正你占85%分，你去了80%分，因为那里面外面你还要再切一刀呢，这个没有道理的事情嘛。那这个是，就我们讲的是几千万人，可是我们讲的是，如果讲的是领的是这个。一两百万甚至两三百万或者是怎么样，我觉得这是一件合理的事情啊，就是说是这个，当然就是说是就一个薪水阶级来听起来觉得这也还是非常的多，可是你就一个有成就有社会地位来讲嘛，这也不算是太高的一个待遇。所以其实就是说是我自己早就这样觉得，到我后来我也是在演讲里听到张忠谋董事长就这样讲，我有其实几个朋友也都这样都认为，我们将来退休最好的职业就是做几家独立董事就好了。那是有一次是在那个公司治理协会里面，他去演讲，那个张忠谋董事长，他说这是一个很 noble 的 profession 啊，这个是这个的确，我觉得是不是？因为我其实我们去做独立董事的时候，我们不是来捧好朋友的场的，我们是来 guard 小股东的 interest， 我们是来帮助我们的朋友。建立一个好的制度，让他能够得到这个 reputation， 是他是公平对待所有小股东的，那是我们的价值在这个地方。我们价值不是来
这个帮他背书的，那不是我们的家。这个事情是，可是我们如果能够做了这样，能够让那个公司能够建立这样子的概念跟这样子的整个的一个制度的话，我觉得是其实对那个公司长久来讲是一件非常好的一个事情啊。那里面其实还会牵扯到长期来讲，有牵扯到你将来董事会跟经营团队中间的一个分工啊，这些都来讲都是公司长治久安的事啊。就说是这个是就整体的公司自己来讲的话，就独立董事来讲的话，这是他应该要做的一个事情。我觉得就是说，事实上我们做董事也好，做监察人也好，我们其实很难对于我们就是代表然后去做那一个公司的他的营运状况有太深入的了解。有的时候我们是可以有些了解，有的时候根本真的是非常的皮毛。那我那个时候代表交通银行去一个金融机构做监察人啊，因为我对金融业比较熟悉，所以当他每一年我们这个公司法的规定，这一个即使每一年或每半年报表要先经过董事会通过，然后向监察人查核，然后送股东大会啊，这是年度是这样的。半年的话至少也是董事会要通过。其实我们做董事的就了解啊，我们来开董事会好了，半年报表请他们。请问你做董事的，你凭什么说通过？你凭什么说不通过？你凭什么？除非你当场看到非常非常明显的错误，你说这个不能通过啊，不然的话你凭什么说你不通过？好，那你说，好了，我因为我都没有什么办法可以说我不通过，何况我说不通过我还要得罪一缸子人，那我这个，那你都这样通过，你这个董事你觉得你心很安吗？这是问题啊，这是问题啊。我们做董事我们都很了解。好，那唯一的就是说，好，那我怎么样自我安慰？会计师的查核报告拿来看看，至少这个是叫什么 unqualified opinion， 对不对？会计师已经讲了他的财政，他的财务报表足以公正表达，对不对？你这个就哦，我就是根据这几个字，会计师都讲了，那我为什么这个我要有意见？那说实话，这个有点自欺欺人啊，这是一个自我合理化的一个解释。那怎么办？应该要做的事情是怎么样呢？应该做的事情是，你这个报表应该交给我们审查，我们。这个每个人都要审查做的，最好是董事会有一个小组，有几个非关系人的董事来审查一下那个报表，对，比较深入一点了解，问一些问题，然后根据你的商业判断，看看数字跟你他讲的东西都是不是有一致性。这是代表就是说他作弊，我就绝对抓不到，就绝对都可以抓到，不是，但至少我有一个合理审查的过程。当我说我让他通过的时候，我觉得我比较理直气壮，可以这样讲，比如说是这一个，这就是那个审计委员会做的事情啊，他就是做这件事啊。那他另外还做一件事，就是说是整个都审查完了以后，最后他把 management 都赶出去，经营团队都不要参加。这个会计师，他里面在问会计师说，你在查账的时候，这个。那个经营团队有没有来骚扰你啊？有没有来关说你啊？你有没有他做了一些数字，你其实跟他中间是有很大的争议，你最后你勉强的签了这个报表，有没有这些事情啊？你会计师讲了说没有，那你就要负责啊。那有就是在这个时候你要讲出来啊。这个是我觉得是，所以这个因为在这是闭门会议，这时候只有会计师跟独立董事。所以它比较有空间啊，这个我觉得是很重要的。那监察人是同样的一个状况啊。那所以我其实很多的像我们台湾大哥大话，我们审查报表的时候，监察人跟独立董事一起审啊，就是审了这条程序，免得他审两次啊。并不是说是监察人不可以单独审，你是可以了，就是说。那我再讲到这个最后这个例子，我那时候担任监察人的时候。我就对于他的报表里面的有几个 footnote 一个附注，我有想要知道更多，我觉得应该要知道更多一点，那对方就不肯提供。
这个双方就起了一些争执啊，就是这个其实在我做一件事，我认为他是莫名其妙啊，他认为我莫名其妙啊，这个就是这个样子。所以经常像我那么坚持的，像我那时候年纪很轻，说真的，这个不怕得罪人啊，就是不会有人要做这样子的事情。你说经常人怎么发挥功能，非常困难。对，他比我的 question 就是说，我都知道这些事情，可是是一个人的问题还是制度的问题啊？就是说，你如果这是一个人和他当监察人，他本来也可以做这个事情，你为什么认为他改了一个 title 就是独立董事，他就可以做到这个事情？因为差别在这里，因为差别在独立董事在审报表的时候是只有独立董事在审，其他的人没有在里面，他比较有问题的空间，这是第一。啊，第二，通常这个审查的过程中间是独立董事先审，独立董事审完以后建议董事会通过，董事会才通过，跟董事会已经通过，你事后将来再来找的时候，那你要那些已经通过董事把那个话吞回去，那又是一层新的困难，多一层困难。Otherwise， 因为我们的监察人里面也是说，你任何看到 suspicion 的时候，你是可以 independently to investigate， 对不对？是，所以就是不是。我常常说，这制度的问题是一回事情，可是那个 execution 是不是这些人真的是那个公正 understand 他们自己的那个角色？我觉得那个恐怕还是更大的一个问题。那是一个问题，对，还有一个是这个监察人，你说你真的 independent investigate 啊，就是因为你也没有资源啊，那你要去动用公司的资源，你没有这个机制。那你说你额外的要去动用公司的资源来做这样的事情，那也是有它的一些困难度，那都是有困难度。那现在的就是现在讲的这个审计委员会这东西，它是有一个机制在那里，你的资源已经是现成的，你做起来是比较方便。哎，你好，就是刚刚听你讲，然后我觉得就是我们这边讲到就是刚听您讲，然后我也觉得就是您对于公司治理这方面就是非常有心得啊。那就是我想到说，就是你觉得公司治理这件事情，就是身为一个专业经理人这件事情，跟创业这件事，这两件事情的差别在哪里？就是如果一个公司治理很好的人，那他适不适合去创业？我最喜欢在创业的环境里面做事，我每次都觉得我最能发挥的环境都是创业的环境，一直到其实就是说是台湾大哥大对我来讲是一个新的尝试，是在一个非常 established 的一个环境里面，这一个其他我每次都觉得说，当我到一个新的比较接近创业的环境的时候，我觉得我最得心应手，因为我觉得事情都可以照我的方法去做。所以说我觉得这两个并没有绝对的一个关系。方经理你好，我想请问一个问题啊，就是你刚刚有提到董事会跟经营团队之间独立性跟一个相互监督性的一个问题。那目前高阶经理人应该是由董事会这边所同意任命的，按照公司法目前应该还是这样子。那可是现在有一个问题是说，假设这个董事会的成员他不是经营团队里面的成员。那照理说应该目前还是有些高阶经理人他可能本身也是董事会里面的一个成员，那假设他本身要防范经理人自卑或是一些道德风险的防范的话，假设董事他不参与经营团队里面，就是说你刚刚所讲的他不是球员兼裁判的情况底下，那他怎么样能够去防范高阶经理人这边对做出对公司或是对股东不利的一个行为，就是他没有，假如董事没有直接参与到这个经营里面去的话，那这种情况该怎么办？其实这个要防范啊，其实还是要靠制度啊，也要靠高阶经理人的操守啊。那制度上来讲，就是说是基本上我们这个在很多的这个财务里面，我们这个尤其是这个就独立董事，他要监督一个东西叫做关系人交易。实际上，关系人交易除了是跟大股东的交易，也包括跟高阶经理人的交易。那你
基本上高阶经理人能够做的就是这几件事情嘛。你要不然就是跟公司你有做一些关系人交易，要不然就是你的薪水拿了不合理的高，这一个基本上这些应该是都要有透明度，都是应该要被这一个报告给董事会明了的事情。那如果你明明有这些事情你不报告，事实上是你是一个基本的操守的问题，就是说是那这个的利弊，相对于你说大股东这些董事，他也每天都在经营里面的话，然后这个他也不断的这个在经营里面去参与很多的这些决策，这一个甚至于他是在主导这些决策的话，那他反正这一个公司经营的成果不好，他自己也不会把自己fire掉。那事实上，我觉得那个的弊是更大于利，就是。那我们知道说，比如说在一个假设我现在是股东去经营这家公司，那毕竟我掏钱出来，我会有感觉，那我会希望说 ，OK， 我尽可能以公司有利的方向来做这个决定。可是专业经理人他往往是受董事会所任命，啊，假设我今天做一个决定，他或许成功的话对公司很有帮助，失败的话我可能会被董事会换下来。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董事会要怎么样去鼓励？假设这家公司是一个比较成长型，鼓励经理人他去做一些比较创新的尝试，来取得比较大的成长的话，那董事会他应该要用什么样的态度去告诉经理人说，你应该去试试看一些比较新的，对公司带来会有好处，而不用担心你做不好会被换下来的这种这样的一个我觉得经理人永远都要担心他如果做得不好，这个就非常他必须要担心，这个没有理由不去担心，这个他也不能说人家的筹码他就随便下，这个也不可以的事情啊，就是说是他应该是在一定的计算的风险下面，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然后就是工程讲，我们的园区是就是全世界最创新啊，这个员工这个入股分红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制度啊，就这个角度来讲，的确是这个样子。可另外方面来讲，我就说你也不能过头，所以这个永远都是有一个平衡的地方在这里。我完全同意啊，就是说你若是高阶，你是 CEO， 你做的决策啊，你当然是要 take risk， 可是你也不能说你如果失败，当然你必须要吃这个后果啊，所以你这个完全是一定要，因为你所做的东西所影响的是这么多的员工跟这么多的股东啊，所以那个风险必须要是相当小心的啊。当然不是说这样的话你都能做永远做保守的事情，做保守的事情你的公司更危险啊，是不是？你的风险可能更大。另外一个就是在这个薪酬制度的一个设计上面，就是像譬如说我们公司来讲的话，到我的话就是我的所得里面有80%是跟公司今年赚多少钱是有关系的，哦，就是说是这个，那我们就是一直接越低的话，那他的固定所得的比例就越高，那我们到了那个副总级的这个比例是100-100，哦，就是说公司赚的钱跟这个今年获利的多少跟你的所得就是有直接的关联性。郑董事长你好，这个有一个疑问想请教，就是说因为你有独立董事跟董事长或总经理两种的身份，所以我现在下面有一个有一个问题想请教，说你站在董事长或总经理的立场，你怎么跟独立董事之间的互动？我们知道假设就是说公司里面还有一个内部稽核人员，当内部稽核人员去查核以后，发现经办人员是一个无心的一个错误，这个错误已经是有一种所谓的伪造文书或者是诈欺的那个文件已经对外出去了，那当这个资讯从内部稽核人员报告到你这里之后，你会不会在董事会里面去对独立董事去讲这件事情，或者说你怎么去处理这个类似伪造文书这样一个案子，对其他董事或非独立董事之间的这样一个知情，让他们知道风险在哪里？我不知道这个你怎么去跟他们做这样一个对话。伪造文书当然是
以伪造文书加诈欺，但我觉得就是说听起来就不太像诈，像是无心之错的样子。那当然你单只是伪造文书的话啊，就是说那就是看这个事情是怎么发生的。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检察官的权力也很大，就是说是这个如果你理论上来讲，你对官署的一些报告如果你弄错了，你就有可能会被指控是伪造文书，有这个可能性，就是说所以这个是事情要看它的本质是在什么地方。但基本上来讲我觉得一个好的公司治理的公司来讲的话，它的稽核的报告，事实上所有的报告都要给独立董事看，每一份都要给独立董事看啊。那然后这个每一季，至少每一季那个总稽核要跟审计委员会把他这过去这一段时间里面所有的稽核工作做一个提要，同时有一些重大的一些案情都要跟独立公司做报告这个我想是一些最基本的一个东西，这个是一定要做的。第一个问题是您刚提到资讯的揭露公开那我们知道资讯其实很重要是那个排名，那对于参与到这些机密资讯 classified 它是有是靠操守还是有一定的机制来防范那第二个部分对董事会或是独立董事对经营团队的绩效的评估，那如果他执行的不好是由独立董事来提出罢免，还是说在台湾来看是董事长还是董事会，那以台湾大哥大的例子是什么？揭露是这样子的这个揭露其实不确定我这边有没有这个有一个那个有一个机构，我现在一下想不太起来，有一个全球性的机构，那就是全世界主要资本市场应该是交易所还是证管会我忘了，反正就是这种监督人员，他们有组织一个会，每一年都有在开会然后他们就有做，他每年都会有针对资本市场里面的一些现象做一些讨论，那他们也曾经制定一些资讯揭露的一些原则那到这里面当然包括你的及时性包括你的普遍性就是说基本上我们那个资讯要正确揭露要及时同时你不能够片段的对片面的对某一些人揭露对其他人不揭露这是一些这个资讯揭露的一些基本的一些原则了。那当然另外方面来讲的话，这里有牵扯到有一些机密性的问题就是说是这个但是机密性的这永远都是一个平衡，就是说是但如果你发生了一些事情，这些事情讲出来对你的股价是有影响的，你是必须要揭露的，那就是你就是要考量你揭露的时点是在哪里，你越慢揭露，如果这个将来发生了一些状况的话，你可能你要负一些责任，这个很难讲说哪一个是绝对应该在什么时候揭露，可是你越慢揭露的话，这后面当然就越有问题。那另外一个就是讲这个操守问题，这种机制的问题，机制是有也，但是也是蛮有限的了就是说，譬如说，我们每一个公司，每个月结账，每一季结账就是说是那不同的公司，大部分公司是每一季可能把他的这个营运成果对外做一个发表。然后就是说可能譬如说第一季可能在4月10号15号左右，他整个的一个财务报表都会出来那可能他在20号左右他会做一个所谓的说明会那基本上来讲一个公司治理，有公司治理制度的一个公司的话，大概会这个会有一个规定，就是说在说明会的前10天或者多少天，就说是对公司所有跟那个资讯有关接触有机会接触到的全部禁止这个买卖股票这个
大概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我在台积电的时候，我们有时候还会这个，还会发 email 出来，这个在提醒大家，就是说是从现在开始，我们叫做 quiet period， 就是说是不只是你不能随便对外发言，你也不能够卖股票，这个在这段期间里面，这一个，那这些机制我觉得只是一些小的，只是一些提醒而已了。这个其实真正重要的还是在你自己本身对这件事情的认知。那你另外讲这个有关这个精英团队的一个绩效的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当然绩效我想是有几个有这个可以用数字来看的。那这个可能里面包括市占率啦，包括这个营收的成长啦，包括一些重要的经营指标啦，公司的获利啦，这些都是重要的一些事情。那另外一方面来讲，我想说这个理论上我们都请的董事都算是有这个专业的人嘛，他们其实应该会可以判断。所以蛮重要的就是说是这个经营团队有没有跟董事会提一些详尽的报告，那他会从那里面这个问题啊什么等等，可以感觉得到他觉得经营团队做得好还是不好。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啊。当然就说是如果公司这个遭遇到某一些情况，他的这个经营的绩效，这个他的这些数字都非常的不理想的话，我想独立董事当然是可以提出来，就是说在这方面应该要做一些检讨跟做一些改善了。通常你说真的说要换这个执行长啊什么，这应该基本上，当然我想这个责任是在董事长这边，就是说是这个基本上应该是这样。当然也看董事长的身份是什么，有的董事长是大股东，有的董事长是就是 CEO 本身，有的董事长是独立董事担任，这都不一样，所以这个很难说一概而论。假如这个董事长本身就是 CEO 的话，那事实上就是如果经营绩效有问题的话，那可能就会是最后是独立董事提出来要请他辞职。这一个我们最近看到美国好几个例子，我想跟这个应该都会有点关系了。我想请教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我刚好在他过往上班，也在其他业界毕业，但是也是学弟妹。那我们不是很有机会说在短期内可以当一家公司或者说进入董事会啊。那所以说我们怎样从外部的环境或者说从接入资讯里面去判断哪一家公司的治理是好或坏？那他们在未来比如说就业的选择，甚至于说投资的选择上，可以很几个概念可以去选择到底如何看出公司治理的好或坏？可能每一个人对看这个事情的角度都会有点不一样。我们这个公司治理协会啊，现在有办一个公司治理的评鉴，现在好像办了到第三届还是第几届了。我们明年我们是基本上的想法是我们要拒绝参加。这一个为什么，或者我是这样讲，就是说我觉得他太松了，这是角度的问题，他可能觉得会有点委屈，就说是，但是我们想要切这样的动作给他提起，为什么呢？就是说我看公司治理，我只看先看第一件事，董事会有没有独立性，董事会没有独立性的话，我觉得你稽核做的再好，什么东西再等，我觉得这个都是不够的，董事会应该要有独立性。那我所以会对于他们的评鉴有意见，就是因为他们从去年开始，越来越多家公司通过那个的是董事会越独立性，甚至一个独立董事都没有。你没有独立董事，你要 define 一下什么叫做有独立性？ Okay. 是不是有独立董事就是独立性？理论上有独立性的话，应该是要有三分之一以上的董事的席位是独立董事。那我所以对他有很大的意见，是因为这个
他不只说是没有三分之一，甚至于有的一席都没有，一席都没有。那当然这些大部分都是公营事业、国营事业、民营的啊。但是我也讲过，政府是大股东，不代表他的董事就都是有独立性的董事，都是好的董事。我记得再回到这个当年的场景，跟这个我们这些台大的这些教授们在跟他们在辩论这件事情的时候，就有人就说独立董事有什么了不起，我早就做过了。这个我刚说对不起，你那叫做公股董事，是叫做独立董事啊，这是两回事。就说基本上我觉得独立性是有它的非常大的一个意义存在的。前阵子也跟另外一个这个我们重要的这个国内的一个期刊，也跟他们这个大大的为这个 subject 大大的扯了一顿啊，也是为这件事情啊，就是说我基本上觉得就是说，但我觉得说，如果他们董事会没有独立性的话，很多事情啊就是会偏颇啊，这个是一定的。请教那个刚给你两个简单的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就有些公司哈，他们的这个董事跟这个监察人其实来自同一个公司啊，好，所以这里头就怎么做到说监督的问题啊，可以是制度问题啊，这第一个问题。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现在有了审议委员会以后哈，制度就被改善，那审议委员会它到底的角色跟监察人有什么差别？这个。因为审计委员会它的成员都必须是独立董事嘛，啊，所以通常你有这个董事跟监察人都是来自于同一公司，都是大股东嘛，大股东才会这样。那大股东不能够担任独立董事，不能够担任这个审计委员会的成员，所以第一就是说是像这样子的色彩的董事也好，监察人的这种法人代表，通常都不在这种独立董事的功能这里面，这是第一个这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嘛。这个第二就是说是，基本上来讲就是说是，独立董事看事情的角度跟大股东是非常不一样的，就是说是，他会比较首先想到的是，我们做了这些决议，对于小股东的意义是什么。那大股东是不会想这些事情的，所以说你大股东去做这监察人，当然他只是想说，因为我是大股东，我作为监察人，就是刚才石院长讲的嘛，因为我们公司法给监察人的权力是非常大的，这个是非常非常大的，就是说是我就可以独立行使职权嘛，就是说是这个，我有就是万一我对什么事情，我觉得里面好像有问题，我可以去查账，我可以是什么，但事实上。你真的要去行使这样的职权也是非常的困难的。这个我经历过其实还蛮多个不同的这种公司治理的状况啊，这个有的是刚好我 involve 在里面，有的是甚至也有的是这个好感闲事，这个卷在里面的都有，就是说但基本上你董事会里的独立董事席次不够，等到真正有事的时候就是问题啊，就是你很难。我经历过一个状况，我是一个总经理跟大股东的一个吵架啊，吵架呢是为了公司里的一个业务的一个事情啊，大股东觉得总经理的处置不当啊，就是说有这一个图利他人的嫌疑啊，总经理这个不以为然啊，就是说是双方就为这个事情在董事会里争执不停，然后这个董事会大股东因为这个当面的董事会，大股东就要求要调查这一个，当然就是董事会要通过一个调查案，总经理没办法否决这个案。就但是董事会通过了以后呢，总经理就不合作，不让你调查嘛。好，你一定要调查的，你说你要找某甲来谈话，了解这个事情的原委。他就坚持，如果某甲进来谈话的话，他一定有某乙坐在旁边看，
他就是绝对拒绝你跟某甲单独谈话了，你的调查事实上就会非常的困难嘛。这事情拖了半天也没有结果，那个案子很复杂，我也不必多讲了。不过到最后的结果的时候，到最后只好总是最后没有办法，只好把总经理换掉。就最后只好就变成这样的一个结果，就是说是，那这个，可是呢，就是这就跟你的这个独立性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关系了，就是说呢，我以前呢、啊、就说是，事实上我们国内发生过好些件这种争夺经营权的事情，其实争夺经营权最好解决的办法就是用独立董事。今天我们有，比如说有两三个股东都想要，他们的持股都不是非常的大，都想要拿到这个公司的经营权，所以就开始买委托书啊什么，这些都是其实为大家所诟病的，都是不好的事情啊。你花了那么多钱买委托书，到后来还不是想把这个钱弄回来？对对，这个为了自己的利益嘛。那其实应该怎么样做？应该要做的事情是说，你哪一个小股东，哪一个不是也不是真的小股东了，哪一个股东说我要来经营这个公司，我愿意组一个里面有足够独立性的董事会来监督我，啊，没有一个股东愿意提这样的一个事情啊。这个其实就是很明显的嘛，就是说是这个以前有一次有一个公司为这个事情有人来找我，其实我就跟他讲说，你去跟财政部提这样的一个 proposal 啊，我要进来经营，然后这个将来我的组织董事会是这个样子，那你公股要来支持我，他也不可能，都不可能。那你们更妙的就是说是因为我们的这个公股也有一定的比喻在里面啊，譬如说公股的这一个按照可控制的股数里面，它可以占了三分之一的席次啊，可以占了三分之一席次，我就说我们大家都退让，大家都不要占三分之一，我们退出三分之一给独立董事，公股第一个就不答应，就说我一定要捍卫我的股东的权益啊，那我就说就不用玩嘛，事实上到最后受伤的是这家公司所有的股东，包括公股在内，他自己都受伤了，这个是。所以这个独立，就是说现在照这样的话呢，这个现在已经是法律规定一定要有了，是不是？还是 option 了现在？我其实有点搞不太清楚。不过他们是没有规定，好像是规定两席好像是。这个没有规定什么三分之一啊什么这个。对，好，那个张老师。这个目前呢、啊，按照公司法的这个规定啊，目前是说新成立的公司，它一定在一个规模之上，一定要有两名的独立董事和一名独立监察人。但是新上市的，新上市的。那旧的公司呢，就是这个良心事业，就是你要做最好。那么我这边有几个问题想要请教这个张总经理哈、啊，也许您有两个问题，可能您都回答了一部分。第一个。我最近刚完成一篇这个一个学术的文章，它的 title 叫做《国企治理与利益输送》。国营企业。这个就是有关无引爆的民营企业，有关无引爆民营企业的治理问题。可以算是包含在公司治理的一部分，但是它是有很特殊的一个生态，还有治理文化的一个机制，对亚洲的公司特别的重要，在欧美可能不是问题。那么在后面呢是叫利益输送，英文叫做 Antitrust， 这里面牵涉到很多的问题，可能是很有趣的。我这边的问题是，不知道张总经理您现在台湾大哥大有没有任何关股的引爆？没有，我们一股都没有。那么像以前的台积电，或者您刚刚有提到说您曾经参加过一些公司的一些董事或监察人的引爆，都是多多少少有关股。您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关股在这种公司治理的氛围下，它在董事会里面的运作，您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感觉上面我们现在看到的一些消息好像都比较负面，因为关股可能代表的不只是利益，而还有它的政治的一个政策的一个推行的这样的一个利益，事实上是有时候会冲突的。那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您刚刚也提到，在您担任独立董事或者是监察人的经验里面，有没有您特别印象深刻，那最后的结果不是换掉总经理，而是说您可能离开了，或者是可能被
被出了，就离开了这个董事会的这个邀请的名单里面。那第三个呢，我刚刚听起来台湾大哥大目前好像不是 prefer 就是这个股票分红，好像也不是会倾向会股票选择权的使用。那他们现在是不是利用一个现金分红或者现金股利的方式来这个犒赏他的这个股东或者是他的员工？如果是的话，他有没有定一个上限，就是说每一年的盈余不得超过百分之多少，可以作为用员工现金股利或者是现金红利的一个发放？这个大概这三个问题，请教一下这个张总经理。啊，第三个最快吧，对，就是说是这个，我们基本上第一就是说，我觉得第一好的公司治理的公司，就是说他会把他当年度的盈余尽量的分配给股东，啊，这是第一啊，就是说，所以我们的所谓的 payout ratio 是很高，就是80%几啊，就是说是这个，就是几乎都分配了啊，这个给股东。那当然就是说是我们在这个要这个分配给股东的这个铺里面，我们的章程里面讲一个3%是给员工的啊，就是说那过去这几年来一直都是这样子的做啊，那这个。要提高我觉得也很困难的啊，就是说是这个算是 relative 是蛮低的，3%我觉得算是合理了，但是这个而且我们只是 cash 而已吧啊，当然就是说对，当然就是说我们讲这个员工分红是一个另外有趣的一个题目了，就是说基本上啊，你外资里面好像没有这样子的东西。外资这个他们的 bonus 事实上就是 expense， 不是我们这个是真正的 bonus， 我们是从 profit 的，我跟股东拿多少，我从里面抽3%出来给我所有的员工。他那个不是，就是说是这个，所以外资他是对于员工分红他不太谅解、不太认同的。我当然就是说，他也看了有这么多公司这样子在做。它也是一个不得不接受的一件事情，可是从我过去跟外资那么多的接触，我自己就知道这个外资其实是不太喜欢这件事。也换句话说呢，你既有员工分红呢也就罢，但你要去提高的比率呢，其实他觉得他的权益是受损了，他是不认同这件事情的。所以我觉得外资比率高的公司呢，你是不能够轻易去提高这个员工分红的比例，这是一个基本的对公司治理的一个尊重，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那我们这个3-5年前曾经有一个公司，这个就是自己去把它提高了以后，结果弄到后来这个变成董事长下台，这个然后他们就说这是一个政治事件啊，就是说是这个，但事实上呢也不完全是一个政治事件。那我把它太过分的这个公司治理化呢，我觉得也好像也不是很好。不过我可以这样讲，如果今天我觉得我们的3%太高了，我要这个把它提高到5%，然后我要在董事会里坚持的话，那我只能跟董事会讲说我坚持一定要这样子做啊。而在这情况下呢，我必须要做一件事情，我才有这样子的 position 可以一直坚持力争到底，就说可是我所得的这一个那个部分呢，我不会水涨船高，我自己的我不增加，我是觉得公司不这样子做的话，我员工会留不住，我有很多的问题对公司股东是不利的，我才能这样做。如果说是即使你是这样留不过呢，因为所以你也留不住我，所以我也要水涨船高，那是另外一件事情。对，那是另外一件事情。你不能以这个两个把它加在一起，不是不可以的。我觉得我也可以去跟公司讲说，你不增加我的比例，那你是留不住我的，那也可以。那是一个 negotiation between 这个劳工跟资方的一个问题。可是你不能说你又挟 collective 的 bargaining， 又挟你自己的 bargaining， 这个是不可以的事情。这个我觉得其实当初。我们那位董事长如果他能够守住这一点，就是说我把它增加了，可是我的比例我的股数什么我就是不变，跟去年一样，我觉得他是有100%的这个可以在那里说我坚决不下台，没有这回事情，这个是为公司的事情，
这是他对这个的不认知，的认知不够的一个原因在这里。这个其实跟这个官股什么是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嘛，就因为这个尤其是民营化的这一个过去的国营事业的话，它其实还是有非常非常强烈的一个国营事业的文化在那个地方，大锅饭的文化是非常非常的强烈。那即使是这个经营团队想要有所作为，做起来非常困难，常常有工会啊，有什么有等等这些在里面啊，对他来讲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吧，就是说是对他们来讲。那你现在讲说这个他的观察啊，就是说这的确是要看每一个公司它有它的历史啊，这个变动是非常非常的大。比如说我们现在中华开发啊，中华开发从自始就是一个民营的机构，可是有非常长的期间啊，人家这一个就是认为说中华开发是一个民营待遇的公营机构啊，就是这个这样的一个认为。可是在早期的时候，这个就是说至少它是有非常好的一个绩效，而且它也发挥了很大的一个提供长期资本的一个功能，所以那个时候它的运作没有问题。那基本上呢，就是说是公家的这个公股的代表啊，再加上什么党营的代表什么在里面，他们是一体的在运作，基本上其实还是听政府的指令在做事情啊，就是说是这个，所以政府事实上还是间接控制了这个公司啊，就是说是这个，只是说他的预算不用审啊，什么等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到后来呢，慢慢就变质了，到后来就会变质啊，那个时候呢，我就觉得就是说，公营事业的那些公股代表这就有一点形同虚设。那这个中央开发，因为我观察了他非常多年，当然因为一来就是因为我父亲就是创办中华开发，那所以我从小对这公司就有些了解，很年轻我就一直在看，这个因为很多我父亲以前的这个老的部下都在里面，我就在看他们的运作，那我也听说很多里面的事情啊，就是说的，那早期的时候有一些公股代表，那个时候早期的这个我们的国营的行库的总经理是非常有权威的，所以坐在那个董事会上也非常有权威的，这个所以说这个总经理说什么，他就是可以否决你啊，但你还是真的得听他了。可到后来就不是这样子了啊，不是这样子的话，这个问题就会越来越多啊。这个就是董事会跟那个本来是就还是有一个制衡的关系，那个制衡关系就已经失掉了。那这个是就是早些啊，那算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例子。但我们也看到很多是那个根本就不做事的，对，那也非常的多，那个非常的难了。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容易研究的一个题目，所以我佩服这个你的这个勇气，这个研究这样的一个题目啊。你还有一个问题是说，你有没有一个这个会做blowing经验，就是说您曾经在一个董事会的一个机制里面。回头不容易，董事会是没有的，就像就是因为我刚才讲举的那个例子，那个事实上就是一个回收 blower， 是公司的内部向董事会举发，所以后来变成总经理跟董事会中间的一个对抗嘛，就是说当我自己来讲的话，我自己是没有。那事实上我讲的另外那家公司，那个时候人家这个总经理觉得我莫名其妙，我也觉得他莫名其妙，但事实上他就扬言这个要摘掉我的监察人，事实上他不只要摘掉我的监察人，他说我连我的本职他都要把我摘掉，这个那我就是回敬他一句，你试试看吧，这个好，我想我们这个时间的关系没有的话，我要问一个最后的，因为你刚才讲的公股是在这个公司治理里面好像有一些问题还没有完全处理得好，那家族企业刚才也提到家族企业对于现在执行这个公股这个公司治理的状况，你觉得这个是在台湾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形？我觉得家族这个是大股东的企业，如果要把公司治理做好，一定要先他自己本身有这样子的一个理念，如果没有的话就非常非常困难。现在有没有一些典范做得比较好的？富邦是做得比较好，我必须要这样子。他还蛮能吞我在做独立董事的事情，而且后面还赶到我去台湾大哥大做总经理，我觉得是这个。好，我想我们今天这个非常谢谢这个张总经理啊，他的很多的经验呢，在今天晚上来跟我们来分享啊。
那我们再以热烈的掌声谢谢。好，谢谢。